ako. Manglay ka mo misata taag tora fishing tora zulal hao那个 PPT 好你们可以压一下那个大头针哈，把那个画面的那个大头针把它点一下啊，tataag sira anda mamlawan tataag ka nanangan hai 好 hati ni tataag kay mga mahapinang to how好现在我的画面我给它放大了，有清楚吗？有清楚，有清楚，很清楚。好，很清楚啊！我现在不要用刚好我用白底，所以呢就可能比较好一点。我本来有那个背景的画面呢，好像那个字可能就没那么清楚，所以我就今天用白底稍微有一些颜色的好，各位老师，因为阿美语的语法结构这个课程是比较专业的那我本来想说用主语来上，可是我们有很多的专有名词，我们主语是比较难表达，所以呢，我还是尽量用中文来解说那个原则原理的部分。待会儿会有一些例句，或者是这个要你们做造句的时候呢，我们就尽量用阿美语来表达好，今天我要讲的两个主题很重要，就是及物动词跟不及物动词。第二个主题是主语跟宾语那首先我们看第一个画面，今天我要上的大纲就是及物动词与不及物动词，第二个是主语跟宾语第三个是主格标记跟受格标记能不能上完我们不要用赶时间的来上完，我觉得大家要听得懂比上完还要重要，所以呢我们就循序渐进的一个一个上，因为呢过去有很多的老师可能没有我们几乎都是一样的都是没有语言学的背景，所以你今天会碰到很多新的名词，但是不要怕，你听了几次之后呢就熟悉了好，请看一下第一个主题我先这个画面呢看到的是我先看一下。好，这个画面呢我想在座的老师第一个画面是及物动词有没有老师不知道什么叫做及物动词，或者是叫不及物动词？语言学家常常讲什么及物不及物他们就把我们弄得团团转所以这个是虽然它也是语言学的名词，在英文里面呢也常常看到这个名称及物动词好，及物动词请看一下下面的那个画面有一些名称我稍微要解释一下，就说Maulah kako i Cipanayan， 我喜欢panay。第二个呢是 Maulah kako Romathio， 我喜欢唱歌。第三 Maulah kako tu paiso， 我喜欢钱，我爱钱。 OK， 好，在这个句子里面呢会有一个谓语，我上次有讲过就是
只要谈到句子啊，有2个基本的元素，一个呢是谓语，第二个呢是主语、主词啊。谓语一个主语，一个就是主词。谓语，我们今天第一个谓语呢，我们谈到是动词，所以我后面括弧谓语就是我们现在它就是一个动词，是maula是动词。有没有老师不知道什么叫动词还是名词、形容词啊？这个名称一定要弄清楚啊。动词啊是有动作的词性啊，因为每一种词啊就是都有它的性质。像动词，它就是有动作的啊，比如说这个说话，就是那个说这个字是动词。拿一支铅笔的那个拿一个动词。打坏人那个打一个是动词。那名词呢？那比如说人事物的名称都是名词的，书本啦、铅笔啦，这个都叫名词啊。所以呢，谓语如果是动词的时候呢，通常会有2种现象。那个2种什么现象呢？就是后面呢，它可能会有主语，然后呢，有的是没有宾语，有的是有主语有宾语。像这个句子呢 ，maula gaku， 我现在用最后一个，我爱钱 ，maula gaku do baisu，maula gaku do 电脑 ，maula gaku do delivery 等等啊。所以这里是主语，主语就是主词，宾语就是受词。好，这个名称大家都知道了。但是这里呢，什么叫做主格标记呢？我们语言是一个有标记的语言啊。待会儿我有时间会跟你们讲，什么叫有标记的语言呢？比如说像这里面呢，都跟一就是一个标记啊，都就是标记。如果没有标记的时候，好奇怪，毛拉嘎古白树这样讲，毛拉嘎古白树没有标记啊，这个语言就很奇怪了啊。好，及物动词的意思是说，谓语是动词，然后呢，主语后面可以加人事物。可不可以请大家念一下来？我看看是不是大家都有在看PPT 了？来，第一个就是我喜欢banana怎么说？念念看。Maula kaku Panayan。第二句。Maula kaku 第3句。我们以前大概只知道那个都就是受格标记，你们有没有看过一是受格标记的吗？因为我们不是我们大概都知道有这个东西，可是我们说话的时候通常都把这个一都把它省略了，因为我们说话要讲求快速啊，讲求沟通又讲求时间哈。毛拉卡吉巴那样通常都这样子，但是正确的是还是要有一吉巴那样啊，一后面有一个按啊。好，请看一下这个句子呢，后面呢，我再问大家哈。如果我问你毛拉是多马安，这个时候呢，如果你只回答毛拉嘎哥，你没有回答后面的东西的时候，你讲好几遍，我还是仍然听不懂。所以毛拉是多马安，那你说毛拉嘎哥，乌马安毛拉嘎哥是不同的。所以呢，你一定要你要用到这个毛拉的时候，后面一定要有人事物啊，这个后面呢，我们都叫受词就宾语。这个完了以后，你再看，等一下我们再回头看它啊，再看下面这个叫做不及物动词，请看一下啊，这个一样是谓语我先念哈 ，Ma'oras go romias 是天气下雨了因为我们雅群的表达方式都不尽相同。
北阿美呢，它不是马乌拉，他们叫做欧拉山古鲁米阿，欧拉山古鲁米阿。海岸阿美跟这个马兰阿美跟恒春呢，他们很喜欢把动词后面加 i， 马乌拉塞古鲁米阿这样子啊。所以呢，我们的习惯这个现在我用的是秀姑兰阿美，马乌拉古鲁米阿天气下雨啊。那马乌拉塞古鲁米阿那是海岸跟马兰他们的啊。北阿美呢是欧拉山古鲁米阿，但是不管是马乌拉塞、马乌拉山都是谓语，我们这都是叫动词古鲁米阿后面。那我问大家，我念给你们听听看，通不通？你看马乌拉古鲁米阿以及巴那yan通吗？再看第二个，马乌拉古鲁米阿阿鲁马六，你的语感有没有感觉到这个怪怪的？第三个，马乌拉古鲁米阿都白说，通吗？通不通？不通，不通，为什么会不通？为什么这个不通？那为什么这个句子会通？马乌拉嘎古都白说为什么通？那我们说为什么这个马乌拉古鲁米阿都白说为什么不通？你有没有去想过这个问题？记得哈，这个为什么后面不能加？为什么上面这个字可以加？简单的说，最上面的字，因为我们现在用的这个动词呢，马乌拉是个及物动词。我现在用的这个字马乌拉是个不及物动词，所以呢，不及物就是说后面不要涉及到任何的人事物，也就简单的说呢，它后面不可以加名词就对了，就这样子。也就是说，不及物动词呢，就是这个动词是后面不要涉及到东西，那个物就是指人事物，叫做物啊，也就是后面的名词啊，或者是名词相等语。所以我们的动词第一个分类的时候呢，一定是及物跟不及物动词啊。如果后面可以加，那表示它是及物动词。那后面不能加，它就是不及物动词。好，现在呢，是不是每一个老师可以知道说这个马乌拉，因为后面你看马乌拉古鲁米，你看它只要有主词就够了，有主词又有谓语，谓语又是动词，有动词有主词，这个句子就已经知道意思了，而且表达得很清楚了。你反而加了个名词呢，反而人家听不懂。马乌拉古鲁米阿都白说，那就很奇怪了，就听不懂了。那反而这个字呢，上面的句子马乌拉嘎哥都马安，你就马乌拉嘎哥，你一定要加名词，所以这个动词呢，一定是及物，就是后面你一定要给它一个名词。这个时候就会发现呢，及物动词你后面就一定要加名词或是东西这样子啊。所以呢，第一个分类就是说，及物动词是后面可以加受词的，受词呢可以是人，也可以是物啊，也可以是事情。不及物呢，你加了之后就是一个错误的表达，所以呢，后面什么都不能加。这样各位老师是不是也可以了解这个及物跟不及物的那个差异性在哪里？可以吗？好，好，我先看一下大家画面哈。我请问呢，各位老师哈，我现在问大家，我找一个，我写在这个那个板书上面哈。这个是及物还是不及物哈？那个说看一下哈。好，马夫爹是及物还是不及物？你凭你的语感哈，你的语感觉得马夫爹是及物还是不及物？不及物。
好，你怎么倒是不及物？因为我你睡觉，这样的名字，你看我举个例子哈，马夫爹嘎过我睡觉，对不对？好，加一个名词看看，马夫爹嘎过多白树可以通吗？马夫爹嘎过多罗马可以吗？不可能，对不对？好，小孩后面加人好了，马夫爹嘎过多娃娃可以吗？不可以。不同所以可见这个马夫店这个字是不及物动，不可以随便加名词进去在后面。马夫店就马夫店啦，对不对？好，好，这是第一个。我再看第二个字，好，这个字米利在什么？这及物还是不及物？及物，好，各位老师能不能分辨它是及物不及物？米利在，你可以这样讲。刚才我这样是娃娃嘛，哈。米利在一个国度娃娃可以不可以？米利在一个国度娃娃，米利在一个国度信息，米利在一个国度妈妈，米利在一个国度医生，后面是名词都可以用，所以它这个字是及物动词。再看一个啊。来，大家再看一个，下一个字叫马罗赖。好，你的语感马罗赖是什么意思？不及物，不及物，不及物。好，马罗赖，马罗赖kako，马罗赖基伊达，是不是？马罗赖这个字一般是不及物。除非它有变化球啊，我现在只讲，我用开玩笑的啊，除非它是个变化球，才会有时候它明明是不及物，它会变及物啊。我看看等一会儿我们是不是可以用游戏来教你们这一些啊？我们再看一个字哈，再看一个，有郑老师能不能分辨出它是及物不及物？来 ，Romagat， 及物还是不及物？走路。我走路 ，Romagat， 能不能分辨它是及物还是不及物？好，这个呢，不知道哈，来，不及物，这个是答对了，是不及物动词。我走路嘛，你要先有一个，那个是基本的概念，就是说走路没有特定啊，没有讲特定的时候呢，通常它都是一个不及物动词，除非它有一些特殊的意义，或者是呢意义变质了以后呢，我们有变异了，啊，它就可能不一样的意思了，啊，那我们这里是一般的用法都是不及物动词啊。最后一个。米当当，米扎扎，及物，好，物好，及物，你可不可以？哪位老师，你举个例子看看？米当当，可不可以举例？当干糊涂否定，答对了，很标准哈。米当当嘎咕嘟否定，米当当嘎咕是主词，对不对？后面不是有嘟吗？嘟否定，那个嘟是什么？嘟叫做受格标记，受格标记。既然是受格标记，后面就是受词，也就是宾语啊，所以这个叫受格标记啊，就是宾语。好，如果你有这样的认知以后，我们就可以往后面看啊。好，现在呢，我就往下看啊。好，现在呢，请各位老师看一下句的基本的成分。成分就是一个句子呢，主要的那个什么，它的成分呢，比如说那个什么药呢，里面有什么成分，它就会比如说这个感冒药里面有什么样的成分
你没有那个成分，那可能治不了你的病啊。成分它是基本的，就是说一个东西一个句子里面，它主要的东西就是这一些啊。那我们看看句子的基本成分呢，基本上先分成2大类。为什么这个句子呢 ？V 这是一个代号，它是一个动词的代号，它动词也是属于谓语的一种啊，请记得谓语。我再问一下老师，上一次好像有提过，什么是谓语啊？有没有人知道？能不能告诉我什么是什么是谓语？有没有老师可以分享你的什么是谓语？说明动作的，说明主词的动作。也可以了哈。好，谓语呢是一个叙述语。不错，又更接近了。好，我们做一件事情一定有一个主角，那个人就是主词，对不对？所以呢，谓语就是说这个人是做什么，或是这个人是什么，他是这个。所以呢，做什么、干什么、是什么，这些呢，我们都叫谓语。所以呢，谓语呢叫做细数的词，就是细数，只是细数的语言啊。所以呢，所以我们可以叫做叙述的述啊，述语啊。但是有的很多语言学界里面有很多名称啊，就是名称很多。但是我现在是用大家最通俗用的，就是说术语，好像有的人就说觉得说，这个别人看不懂呢，不知道呢，所以我们尽量是大家都通用的那些名称。其实呢，就是叙述的语言，就是说这个人要叙述他做什么啊，叙述这个人是什么，叫做述语啊。那大家比较多的用法就是在台湾用的是叫做谓语啊，谓语就是指叙述的语言或者是述语啊，就是。然后因为叙述的语言有很多的种类啊，其中动词就是叙述的语言啊，所以呢我们叫做谓语。好，这样说明大概可以了解哈。那主语呢，简单的这个是英文的代号，你记代号就好，我不必把英文说给你听。我想说记那个代号，以后 S 就是主词啊，主语就是主词啊，有人叫做主格也可以啊。O 这个字是宾语，宾语就是受词啊，宾语受词，所以呢，这个就是句子的一个成分。另外这个呢，跟上面的是少一个 O。好，这2个呢。如果这个句子有 V 加 S 加 O， 有的句子是只有 V 加 S， 这2个有什么差别？及物不及物。答对了，很好。如果你用的这个谓语呢，后面会有 O 的话呢，也就是说后面会有受词的话呢，这个动词一定是及物动词。如果这个句子呢，等一下我们找的符号是它只有 V 有 S， 那这个动词一定是不及物动词，后面不可能会有 O 的，这个叫做不及物动词啊。所以等一下我们来去找找看哪一些是及物，哪一些是不及物啊。所以呢，如果这个句子里面 V 加 S 加 O 这个动词是及物动词，如果这个句子里面只有 V 加 S， 那就是一个不及物哦。好，这样可以理解吗？那我们再看下一个画面哈。好，这个句子，请大家先看一下。我现在用红的意思就是说要特别注意这个红色的区块。我还是用毛啦这个字啊，来，大家来。来试试看呢。第一句
念看了过的，因为这边有三个这个三格啊。第一最上面的来，先看最上面的来，请马乌拉西绕，西绕，通不通？通，马乌拉嘎古多西绕，通对不对？通，好，第二个呢？第二行呢？马乌拉吉巴奈多西绕，也是通，通不通？马乌拉吉巴奈多西绕，通，还是通啊？本来喜欢起绕啊，我也喜欢起绕呢。来，阿美族喜欢起绕，来念念看，请。马乌拉古邦扎多西绕，好，马乌拉古邦扎多西绕，对不对？对。好，我问大家，第一句的主词是哪一个？嘎固。嘎固 ，OK。第二句的主词是哪一个？巴奈。吉巴奈。第三个的主词是哪一个？邦扎。现在我开始问大家了哦，你们现在开始要进入到那个句法的东西。请问一下，这边的主格标记嘎固没有？吉巴奈没有？邦扎有固？来，能不能分辨为什么这个邦扎这边会有固？那前面两个为什么没有固？你们有没有知道这个问题吗？有没有想过？嘎固是主格，吉巴奈也是主格，邦扎也是主格，这三个都是我把它画成黄色区块里面的这三个呢，都是主语。主语，所以呢，主语就是嘎固也是主语，主语就是主词，就是主格巴奈也是主语，也是主格，也是主词，邦扎也是主语、主格、主词，有什么差别？你们有没有分辨过这样的东西？名词当主词，前面加固。哇，好棒哦！好，已经有人回答我的问题哈。记得哈，谓语是动词的时候呢，那个主词不是主词有很多种类型。你看看第一个主词这一个主词嘎固也是属于一个名词，但是呢，它不同的分类，这个叫做人称代名词。好，我现在开始先给你一个，什么是人称代名词？有没有老师告诉我什么是人称代名词？好，我与他，你我他。对了，我们常常用的最频繁的那个代名词就是你、我、他，还有呢，我们、你们、他们，就这一些，我们叫做人称代名词。人称代名词，但是只有嘎固一个字是人称代名词吗？不是吧，有很多种嘛，对不对？好，人称代名词你叫基数，他呢有很多种不是吗？如果你有老师的语法书的话，你们到时候可以翻一翻这个人称代名词的这个应该是第五章吧就是说等一下我会在 PPT 里面秀给你们稍微看一下什么是人称代名词我先跳到那个 PPT 的那个部分了，人称代名词待会儿好，这样看到了吗？有没有看到？有，这个叫做人称代名词。来，它的主格主格要属格，还有受格来，主格第一人称念念看，这是谁？嘎固，你呢？基数，他呢有很多的他，这个是达法隆的他，就是吉伊拉。法达岸的他呢叫吉拉。海岸的它叫做金拉，马兰的它叫做吉米拉，北阿美的它是吉拉 ，OK，
这边后面有稍微有一些解释啊。我们的阿美族的他哈有那么多，不管是吉伊拉、金拉、吉米拉、吉拉，都是一样的字。你们这里面呢，我书本里面都有啊，就是在哪一页啊？如果你有书的话呢，你有空就翻一翻哈。在230页里面有看到。好，我们再看它呢，动物的它还是一样可以用吉拉啊，是比较通俗的，但是也是有人有把它当人跟物呢没有分，但我觉得是可以通用的哈，但是吉拉是比如说猴子当然说都加入动当然骨头当然发了都能给人吉拉这样，我们很少有吉拉，都是比较像人，所以呢这个是它比较简练的。好，再看这个叫做代名词，人称代名词啊。再看下一个，来，我们怎么说？念念看，主格来 ，kita， 对不对？你们知道包容性跟排他性吗？包容性是我们就没有，比如说我们这个班里面就是 kita， 如果我们分成两组呢，你们跟我们这个叫排他性，就是 kami 啊，就是把我们这边班级分成两边 A、B 班的话，第一 kami， 第二 kami 就是你不包含在我们这边的啊，所以它是个排他性。kita 就是咱们就全部了啊 ，kami 就是你们不包含。只有我们这边kamu 是你们，好，他们呢Zaira、Zangra 被阿美叫 Kuhani， 好，这个叫做人称代名词，记得这是一个主格不是属格就主格可以当主词的字就是这一些OK， 我现在是倒回去所以可以对不起，怎么会不见呢？我抱歉了，我被我压到了有，好的好的，记得我们的主词有很多种，今天我讲这一个呢，就包含所有的人，这里面的主词。人称代名词可以当主词，你我他你们我们他们，这个叫人称代名词当主词的时候人称代名词的主格当主词的时候呢，主语的时候是不需要标记记得记得这个人称代名词当主格或是当主词的时候是不需要标记，没有主格标记。第二个，人名前面有个记，有没有老师知道记是什么？有没有人知道记是什么？记也是主格不是记叫做人名标记它是只要是人的名字吉巴奈、吉古拉、吉玛耀、吉利辛、吉这个字后面一定是人名人的名字，所以呢，你只要后面有吉的时候分开连起来呢又不一样的意思连起来它是有别的意思，那就变前缀所以吉巴奈这个字是人名标记这是人名标记，也就是说人名前面一定有个人标记好，这个第一个是人称代名词，第二个呢叫人名。好，吉纳莫、吉古拉斯、吉马让、吉利辛、吉巴奈、吉阿基、吉安爱等等都有一个记，这个人名后面人名前面一定有记，这个叫做人名标记。一样的，人名
人的名字前面有人名标记，但是它没有主格标记。第三个，这个邦扎，我们是一个普通的名词，邦扎是哪一个邦扎我们不知道啊。比如说一般的名词的前面一定要有一个主格标记。好，我举个例子哈。老师喜欢，这样好了，老师喜欢，这个，这样好了，老师是普通的一个老师嘛，哈，比如说，好了，老师喜欢写到怎么说？Maulah aku singsi tu siram。好，你个过信息，你是不是要加过，对不对？Maulah aku singsi tu siram。好，好，小孩子喜欢糖果怎么说？Maulah aku awak tu osak。osak 和 biang 都可以啊，感谢 osak biang 都是糖果。你看这边都要多，对不对？好，Maulah aku awak那个是我们也不确定是哪一个娃娃，所以呢，后面是普通名词的时候呢，一定要有主格标记。这个很重要，很多老师不太知道 go 跟 do 怎么用，有的现在呢还 do 跟 go 会乱，会什么呀？会颠倒啊！记得主词就是行为的人，就说 Maulah aku awak tu olah do 还是要有，所以这个呢，一般的名词当主词的时候，一定要有主格标记。好，这是很重要的。那个后面的 do 你看一下哈 ，do 后面我只加了一个是名词嘛，这个也是一个名词。记得哈，主词跟受词，主词通常都用 go， 受词后面前面都用 do 当受格标记，所以呢 do 后面就是当受词的 ，go 后面是当主词的。但是有的没有啊，大家要记一下哈。代名词、人称代名词没有主格标记，人名没有主格标记，但是有人名标记啊。go 就是一个主格标记，通常都是一般的名词。好，请看一下上面这个红色的字，请注意看这里哦，我已经都标上去。主词都是名词，主词都是名词。我再讲一次，很重要，所以要讲3遍了。主词一定是名词，但是呢，这个老师哪是名词？这是人称代名词，人称代还是名词？本来呢，人的名字、人名还是名词，这个普通的名词还是名词，所以呢，用一个名词给它全部带过。叫做名词相等语，你们知道这个名词吗？名词相等语，简单的说就倒过来说，等于名词的东西了。等于名词，它不管它是它出现的形态是怎么样，它就是等于一个是名词，所以它叫做名词相等语。我举个例子哈。好，我现在找一个字，我们这里不是代名词，也不是人名，绑字，我找一个，大家想想看啊，唱歌怎么说？唱歌 ，Romadio 哈，歌星怎么说？唱歌的人怎么说？歌星唱歌的人 ，Romadio 对不对哈？好。唱歌的人很喜欢唱我的歌，怎么说？那个唱歌的人都爱唱我的歌啊，这样好了。Maulah aku rumah itu radio aku。啊，对，很好。再来一次，请大家注意这个声音啊！刚才这位老师写的很好，再一次好吗？大声一点。Maulah aku rumah
多拉西瓦 Rathi 过，对不对？ Wako. 咕跟多他都用的很正确。来，刚刚他用的是，我把它写在旁边哈。有的老师可能来不及看那个啊，这位老师说的很好啊，他说马乌拉布鲁马里歪都拉丢阿狗啊，可能我是我写在这个右边。Maulah ko rumati wai turati wako， 唱歌星啊都很喜欢我的歌。好，请问一下 rumati wai， 我们叫做名词相等语。你看唱歌的人，歌星也好，唱歌的人，凡是唱歌的人都很喜欢我的歌。如果是这样的话，唱歌的人到底他现在是主词，我问你，这个主词是等于什么词？它就是一个名词啊。将来你看看第8章课本里，这个叫做不定代名词啊，不定代名词。以后你们有空再告诉你们什么叫不定代名词。我不影响你们今天学习这个及物不及物的动词。谈到人称那个不定代名词，你只要是不管什么代名词，只是代名词、不定代名词、人称代名词，这个人名、一般名词，都是跟名词有点关系啊。所以那个名词啊，只要主语，它一定是跟名词有关系的，所以我们叫名词相等语，等于是名词的东西。你看嘛，罗马蒂瓦是不是一个人，是一个名词啊？歌星也是个名词啊，老师也是个名词。学生也是名词啊，这个呢我们都叫做名词，所以主词一定是名词相等语。同样的，宾语呢，受词呢也是名词相等语啊，所以呢名词要弄清楚啊，不然的话等下说明的时候就不太容易那个弄懂。好，因此呢就上看主语呢一定是名词相等语。现在我再换一个画面啊。请看这里，现在我把黄色的地方放在右侧了。好，可不可以请大家再念一下看看啊？有3次啊，前面是一样，所以我就不把那个线条，这个后面有三格，它就是你念3次啊。来，请老师们念一下，让你有一点感觉，你看看有什么差别啊，就会分辨这个主语、主格跟受格的一些关系来。那得请 Maulah kumatu asai tu malalukai. Maulah kumatu asai。马拉洛盖是什么意思？勤劳的。好，老人家喜欢勤劳的人，对不对？好，我问大家，马拉洛盖是勤劳的人，这个叫做会有一个特殊名词，我叫做不定代名词啊。现在跟你讲一下好了，什么叫不定代名词？它是个名词啊。那比如说老师也是一个名词，学生也是名词，勤劳的人也是个名词。那比如说马拉洛本来是个动词嘛，马拉洛就是个动词，我后面加一个爱，就是很勤劳的人。我问大家，你想想看，很勤劳的人是一个人还是很多人？有没有确定说一个人还是很多人，还是2个人，是5个人？有没有确定是？有没有说是几个人吗？没有，没有，数量不确定，对不对？是不是数量不确定？对。好，第二个呢，马拉洛盖到底是男性还是女性？性别不拘。性别也是不确定啊，对不对？也不知道是男的女的。好，第3个刚好这个字是马拉洛盖，是比较那个，比如说他到底是人还是事还是物？他是人还是东西？
当然我们从这里的时候呢，我们看起来大概是马拉罗干都是人啊。那如果我叫罗马嘎是走路嘛，我叫爱呢，罗马嘎带是行人，对不对？走路的人，对不对？也是一个不定代名词。所以呢，罗马嘎带，如果罗马嘎带，我后面加一个东西，罗马嘎带阿当刀，可能是罗马嘎带阿瓦祖，那就不一定了。罗马嘎带阿基朗，它又不一定了。它可能是罗马嘎带，所以会走路的东西，也不知道是人，也不确定。所以有一个名称叫做不定代名词，也是个名词啦。所以我们叫的名词。所以呢，后面那个这个都是名词啊，宾语就是个名词啊。所以呢，你看第一个，你可以加多，因为这个宾语一般都是叫普通的，就名词想成一般的名词，所以用多。你看，毛拉哥马多阿塞多马拉罗盖，老人家最喜欢勤劳的人。好，这样子。再念一下好吗？第二句，请。马乌拉马乌拉过马多阿塞多塞伊吉边来呀，为什么不是用多了这里？为什么不能用多？有指明巴奈啊，那是宾语是人名。好，你们都没有看过吴明义教授的字典到人称代名词，还有我这本书也有，在230页。来，我放给你们看一下哈，我放一下那个。那个可以请问一下老师吗？因为我那时候在上吴明义老师的课的时候，在讲那个宾语的人名的部分，好像没有受格标记一耶，就是直接吉巴那样这样。因为那是口语哈。是你去看他的字典，口语呢，我们是很快的时候呢，马拉卡古吉巴那样，那个鸡通常在快速说话的时候，我们都把它省略了。没有，就是省略的时候好像是一，不是鸡，它好像就是受鸡不能省略哦，鸡不能省略，对，鸡不能省略。那你看看哈，你回去看一下他的字典，你也看看我的书哈。好。主格跟受格呢，来你们看一下哈，主格的时候是这样写哈，嘎过。属格呢，我们叫 nomago 啊，这个呢简读法我们暂时分裂。我们现在白色的部分看来。我们我的时候呢，一嘎古万，一打古万，一嘎古瓦难，或者是一打古瓦难，4种人都有人在用啊。所以呢，代名词是都有一，所以这个一就是受格标记，每一个都有一啊。马拉卡过一地酸难，但是我们口语的时候，马拉卡过地酸难，哈迪啦，就是比较简单啊。所以正读法呢，所以我们现在阿美族啊，以前都是口语的民族，我们以前没有文字嘛，都是口传，都是一个口传的民族，所以都是从口语里面出来。后来我们才慢慢，这个有时候会出来，有时候没有出来，后来。研究发现了口语化的语言跟文字化或者叫做书面化的是有一些差异的，所以呢，我们现在呢，如果要教学的时候，先把正读法或者是书面化的先做一个交代。你说话的时候呢，你可以很多的省略，所以说话的时候都是很快速的，省略的地方很多哈。你下一次有机会再跟各位老师说明口语化跟书面化有什么样的差别啊？好，这个我也是快速的换一下。你看复数也是一样，都是一啊，但主格标记里面没有，主格没有，受格都会有一。好，你看看这个，到时候这个是我们是可能会是下一堂课的了啊。那你看看这里人名的时候啊，人名呢，吉马让。人名，但是呢，我很喜欢马让怎么说？毛拉嘎古一吉马让安，它也有一呀，所以一人名或者是代名词，那个一就是人名跟代名词的受格标记啊。
因为可能第一次看到，所以呢，我就跳到回来刚刚我们所讲的那个部分啊。所以我们有的受格标记目前是有2种，一个叫 do， 记得啊 ，do 后面都是加上一般名词，一后面加人名或者是人称代名词。所以人称代名词当受格的时候是一什么什么什么案，一什么是巴那样啊，人名标记后面还是要有案啊。所以这2个，现在你要发现说，我们现在的主格标记只有顾一个啊，受格标记除了 do 以外呢，人名跟人称代名词用一当它的受格标记啊。好。现在50几分了，我们再稍微看一下这个啊。好，我先看一下到这里为止，主词跟受词啊，这个主语跟宾语。好，主词如果是一般的主词的话，当然是 go 啊。如果宾语呢，如果一般的名词就是要用 do。如果是人称代名词的话呢，就一，比如说呢，一大锅呢啊。人名呢前面还是要有一啊。到这里有没有问题？这个没有，现在已经是7点54分哈。我们造一个句子看看哈，好，请各位老师，我给你们一个中文啊，你们造句看看哈。比如说，我没有指定哈，妈妈爱孩子怎么写？母亲爱小孩怎么说啊？你们这个可以这个写在那个右边的这个讯息栏上面啊。我只要找2位快速一点的啊。妈妈爱小孩怎么说？也没有特定是哪个妈妈，天下的妈妈都爱孩子嘛，所以妈妈爱孩子啊。好，书写已经写上去了。好的，已经有2位了。好，这样子。Ma'ulah ko ina tu wawa 啊。第2个呢 ，ma'ulu 啊，这个多了一个 o 了哈，那个梁老师哈。Ma'ulah ko ina ko ina 是不是答案太快了啊？这个 ina 才对了哈，多娃娃啊，我想我不是教语音音标啦，我就说你们的拼写哈是有一些没有到位啊，没有到位等于说你们都念正确，可是呢符号没有跟上去啊。如果你随便找哪一个老师，你看。我如果是外国人呢，你给我这个文字，我念给你听。如果我是美国人，我们哪一天呢？我们台湾的阿美族，我们的语言变国际化的时候呢，你这样写，那个美国人会念给你听。我也会阿美语啊，马乌拉古伊那杜娃娃，我会这样念给你听。马乌拉古伊那杜娃娃，我会念这样子。可是你会觉得说我的音不准，应该说马乌拉古伊那杜娃娃。你要把我的声音要跟你的符号相等的话，你要有符号给他，不然的那个美国人是外国人说马拉古伊那杜娃娃就变成这样。所以什么地方不对呢？我想说今天不是教拼写，所以呢以后有机会的时候再跟你们讲。所以你们的符号呢，答对了，汪处长写的标准的答案，
你给我念给你看，你符号给我就念这个声音啊，因为我们知道那个色音是，你看，马乌拉古伊那朵娃娃，不是哇哇，哎，你的没有，你符号没有给2个前面都是哇，2个都是哇，那不是哇哇这样子念吗？所以马乌拉古伊那朵娃娃，我是外国人，我是这样念给你听，所以那个我主要写的这个是标准的书写，下一个丽丽的是马乌拉古伊那杜娃娃，标准这2个，你的符号给我就念符号，那我念出来的声音会不会是你所要的声音？如果我的声音别人念你写的东西啊，他念出来，你写了之后他念出来会跟你所要的声音是画成等号的话，这个拼写才算是正确。所以呢，以前我们过去阿美族只有声音，你要十足的了解这个书写符号，把祖先的声音呢，用你的符号把它标出来，不管谁念都会声音跟符号画成等号，这个拼写才是正确的啊。所以呢，好，我们暂时我就是先暂时点到这为止啊。我想说，待会儿呢，我们今天上的是主要是谈这个是及物动词跟不及物的，后面还有一些课程，所以我们休息。现在时间是7点59分，然后我们8点9分，我们再这个回到线上来啊，我们休息一下。那老师还是同学哈，问我说，那个吴明义牧师的课程里面没有一，所以我刚好手边这边有一个吴明义教授的字典哈，来你们看一下这个，你把它放大压一下那个图钉哈，这个怎么放大哈？这样吗？不对，这样大，也没有办法，我这边不晓得怎么放大，我看一下哈。好，我看到了啊，我放大看看哈。还有不管的，只要看得到，各位老师看得到吗？看得到，看得到哈。我看看这个，我这个是要，对，这样可以哈。好，我刚刚从那边从他的大词典里面找出来的。各位老师，你看看了，他的人称代名词的变革形态呢？人称代名词有人称有格有数啊，他这边有讲哈，请看一下这边有一个，他有都加了英文啊，他的字典里面有，你看了，他有主格有受格，他所有格放在后面啊，请同学看一下。正读法什么？他有写正读法就是正确的读法啊，简读法呢是口语化的，叫做简读法。他还把那个正读跟简读，这边有主格也有嘎固阿固有没有？嘎咪阿咪，它有简读法跟正读法。正读法是书面化的，简读法是口语化的，都是被省略的。你看看它里面的，好，主格是嘎固、嘎咪、吉达、吉说都有了哈。但是你看看它的受格，就是后面它有这边有讲宾语，有没有看到？你看宾语我呢，嘎固是主格，伊达古阿难，或者是伊嘎古阿难，那个伊是有的哦，后面的简读法是没有的哦。你们要知道什么叫简读，就简单的把它省略掉了啊。我们也呢，嘎咪跟伊达米阿难，伊嘎米阿难，吉达呢，伊迪达阿难，伊吉达阿难，那简读法我就不念了啊。所以呢，复数也是一样。你们呢，嘎木以达木阿难可以跟达木阿难，以嘎木阿难可以嘎木阿难，都是有一。你这左边的正读法都有一，你看前面都有一。所以呢，我们说话的时候呢，
我就把它，我就是刚刚这个回应一下，刚刚有些同学的问题，就是说以前都没有说，没有的时候呢，是因为它是用简读的方式啊，不是没有，是被它省略掉。那文明语的字典也有，当然我这边也是有了啊，我也有参考它的啊，它也它是前面先出书的人是一定被后面的人超越的啊。好，所以呢，代名词、人称代名词的受格一定有一个一，后面要有个受格标，那个要有受格标记，后面的一什么什么按啊。我现在呢，再回头刚刚我们所谈到的那个 PPT 啊。好，我先看一下，刚刚我们上到了这个，对不对？现在我们要看下面的，就越来越有，脑袋要转得快了啊！但是下面一个 PPT 啊，主跟公谓语，先大家来看一下。Mi alop kami 就没有标记哦。Ilotok， 我问大家，谓语在这个 Mi alop 这里都是谓语啊。kami 是主格，为什么没有标记？这个主词为什么没有标记？因为它是代名词。那请问大家后面不是有刚刚老师说一什么不是有一打关呢？一说那个一跟这个一有没有一样？不一样，不一样。这个一我们叫做方位标记或者是时间标记。记得有很多东西要重新整理啊。刚才的一是人称那个人名标记，刚才的一是以及班那样，还有一个那个人称代名词是一大关了的一，它是个受格标记。现在这里呢 ，Ilotok 这表示什么？在山上。方位。这个是方，为什么叫方位呢？你看啊，伊瓦利是地点吗？伊瓦利是什么意思？在东方，那是方向而已哦。阿密斯一是地方吗？是个方向啊。所以地方跟方位哈，方向跟位置哈，我们就比较简单，就方位标记就是表示方向了，东西南北啊，上面。Ikalano ifalat 上面叫 ifafaat ikafkan ifalat ifafaat 都是一个方位标记，或是呢 ilotok ifanau iriar 也是方位标记，就是表示地点跟方向的，我们都叫方位标记。我问大家 mi alok kami ilotok 这里有没有受格？请问老师们有没有受词？叫 V 加 S 加 O 吗？第一个句子是及物还是不及物？不及物。那不是有一后面可以加刚才一打过，那不是可以吗？其实你回答的是正确的啊。为什么？它是不及物。这个句子的结构是 V 加 S 而已，后面没有了。后面这个东西是它不是元素，我再回头看一下元素是什么。我们句子里面的基本元素是谓语、主语跟宾语，或者是那个不及物动词的话是只有谓语跟主语，后面没东西。是后面 ilotok 算不算 O 呢？不算。地方副词跟时间副词不是成分，那个可以没有，了解这个啊。所以它这个句子，如果你要把它学，你要能够知道说，哦，它是个副词，它是个时间副词，是个地方副词。真正的成分是谓语，然后呢，主语跟谓语，主语跟宾语，这两个都是要是一个名词相等于。所以呢，我现在就快速的调过来啊。所以呢，这个的 V 加 S 而已呢，这个 mi alop kami 就好了。地点是 Ilotok， 所以 Ilotok 不是成分，所以这个叫是 V
谓语加主语而已。第二个，再念一下，请马夫爹吉妈妈伊嘎嘎夫迪安。爸爸睡觉。我问老师，伊嘎嘎夫迪安是什么？是受词吗？地方。这个是地方副词，是爸爸睡觉就好了。可能是在房间睡觉，也可能是在树荫下面睡觉，也可以在海边睡觉，都到河边睡觉都有可能。但是地方副词它不是它的元素，你没有它无所谓，但是呢，你已经把这个句子已经表达得很完整，就是爸爸睡觉就好了啊。所以这个后面是地方副词，第二个呢也是地方副词。再看第三句啊，可不可以念下来？这个会不会念？请。达拉比珠发饭娃娃多鲁米阿米阿。好，达拉比珠达兰国娃多鲁米米阿，小孩子每天早上都要去上学。OK， 我问大家，这边有一个都。后面有每天早上，这是受格标记，对不对？是不是？不是，它是时间。哦，很好，记得有的老师已经很厉害了。不晓得其他老师们，记得你不要看到度就是那个受格标记哈。那个标记如果只知道度的话，那我不知道怎么用了啊。记得时间有如果后面是时间，可能有一加时间，比如伊塔达亚是昨天晚上，那都罗米米阿呢，那是每天早上。记得时间副词前面是都的话呢，就表示例行性的时间例行性的。比如说你白天我白天上班怎么说？马达亚拉嘎果多。Rumiat 对不对哈？我白天上班，我白天工作。Mataya gago 我工作嘛。白天呢，我每个白天都是上班怎么办？我白天上班好。Mataya gago Rumiat 好。那刚好呢，你是晚上上班怎么办？吉伊拉嘛，他好了，比如说我们两个兄弟了，我白天上班，他是晚上上班，怎么说？用阿米斯来，马达亚拉嘎古多罗米阿吉伊拉呢？他呢？马达亚吉伊拉多拉达亚好，都就是表示说它是一个经常性的、例行性的时间，叫做都这样子。如果是马达亚嘎古多罗米阿，马达亚吉伊拉多拉达亚，那个都就表示每天晚上都是晚上上班的，刚好他跟我是交换的啊。但是下面有一个伊拉达亚就不一样了，伊拉达亚就是只有昨天晚上。好，所以他昨天晚上，你看下面这个句子，马奥拉古罗米阿伊拉达亚，这个时候是昨晚天气下雨了。好，各位老师，你看一下，现在呢，这4个句子呢，都是只有 V 加 S 的字，后面这个时间跟地点呢，这个伊罗多地方副词，伊卡卡夫蒂安也是这个在房间也是地方副词，多罗米阿米阿特是白天是时间，伊达达亚也是时间，这4个。前面2个是地方副词，后面2个是时间副词。时间副词可以把它省略掉，但是前面的谓语跟主语呢，它还是一个完整的句子，所以呢不会受影响。我念给大家听。我们去打猎。妈妈爸爸睡觉了。
已经完整的意思。达拉比苏达兰国哇，孩子都到学校去了。马奥拉格罗米阿，天气下雨了，这样的都是，所以这个只叫做谓语跟主语，后面不要，这个就是一个完整的句子了。因为我所用的都是不及物动词，所以后面这些时间地点呢不算是元素，所以呢就可以把它这个把它当作是一个修饰的东西修饰的东西。好，所以将来分析句子的时候，一定要先找到主语跟谓语跟主语但是呢，谓语呢，你还要看一下，它是如果是动词的话，它是及物跟不及物。如果是及物的话，后面一定要有受词我们要这样子想。好，到这里有没有问题？我们先开始准备要进入到练习了哈。没有问题吗？各位老师有听懂吗？这样有没有听得懂？有哈。好，我们开始做练习了哈。请看下面来，请判断下面是属于什么样的句子我现在要你判断是，我再回上去回溯一下我要你判断是，来，我要你判断是这个句子是属于 V 加 S 加 O 还是加 V 加 S， 就这么两种再讲一遍，下面的句子练习要你判断，你找出它是属于 V 加 S 加 O 的句子，还是 V 加 S 的句子，这样了解吗？好，我们来开始看了第一个句子来，请大家念一遍，请。这是什么？属于哪一个句型？不及物。不及物。我现在说它是 V 加 S 加 V 加 S 加，这里叫 V 加 S，S 是干密嘛 ？Ilodok 是什么？地方它不是所以地方副词不算元素所以你要知道这个句子的特性，就是它这个句子叫做 V 加 S 的句子来，我们再看第二句，很好第二句来试试看，请。这是哪一个句型 ？V 加 S 加 O 在哪里？达利对了，因为达利是 O， 所以前面有一个什么受格标记，对不对？要有受格标记，后面受格标记后面一定有一个名词嘛，是达利，达利是芋头好，一样的，再来看第三句，试试看来。这什么句型 ？V 加 S 不及物。好 ，S 在哪里？Lumario。是 V Jibanai Haji Marang。对了，他们是两个人嘛，中间连起来，巴奈跟马让，对不对？所以记得阿基这个字原来的，因为我这边不方便写，阿基你们写一下，阿多基在哪里？我们可以画就把阿基，我念给你看 ，Romadeo Jibanai Ado Jimarang， 听懂我的意思吗？阿基这个就是阿多的，我写一下简读法，简读法啦，这个是简读，所以说我们这里面呢。我写一下那个阿基等于阿多基，这样看有没有看出来？因为这个两个都是的意思吉巴奈和吉马让两个你这样看懂吗这个是我们因为已经约定俗成阿基所以就阿基就阿多吉马让所以这里呢叫 V 加 S 而已来，很好。第四句再来念一遍，请。马伊
好，知道意思是什么吗巴奈想念他的爸爸。 ？OK， 很好，老师很优秀啊。马伊洛了，我们修过来是马乌伦啊。好，马伊洛就想念，来 V 是加马伊洛 ，S 在哪里？吉巴奈吉巴奈是 S， 有没有 O？ 有妈哪一个妈宁รา妈妈，对不对？妈妈宁那个宁拉是属格，它是可以修饰前面的妈妈是他的爸爸，我的爸爸，你的爸爸，他的爸爸，所以属格呢是修饰爸爸啊。没有宁拉也可以啊，马伊罗吉巴奈多妈妈也可以，但是呢，水的妈妈你加了一个修饰语的话，会更清楚、更生动一点。所以呢，后面的是属格啊。属格修饰妈妈，那修饰语都是包含在被修饰字里面，所以呢，妈妈宁让你可以把它当做是一个名词片语啊。好，很好。在第5句，请咪当当吉吉呢的否定，这什么结构？什么句型 V 加 S 加 O。啊？对了 ，O 在哪里？不定啊 ，ina 呢是什么？主 S 主词。好，好，现在给你一个挑战。现在是 V 加 S 加 O， 对不对？我可不可以改成 V 加 O 加 S？ 可以。第一天不是有上过吗？那个有主词，那个主语没有？主语就是主词哈。它可以有不同的位置，上一次有讲过嘛，对不对？对，所以呢，以那可不可以放在后面？来，我们念念看来。咪当当不丁以那，那是不是可以？可以啊，是这样子。所以呢 ，VOS 跟 VSO 是可以变动，是一样的，因为我们的主词啊，它只要在那个什么，这个一个片语或者一个词组的这个中间，它都可以摆哈。上一次有没有听到的这个老师同学呢，就听上一次说，我们的主词的位置啊，有很多位置啊，因为它好像是像泥鳅一样抓不到啊。其实所以有人说我们 VSO。那你说 VOS 可以吗？当然是可以啊，因为主词放到后面也通啊，所以我们的主词是可以有很多的位置啊，但是它一定是在谓语的后面就对了，它不可能会跑到谓语的前面啊。你把它放到谓语的前面，有另外的，那是一种强势句了啊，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不再重复讲啊。我们再看下面的一句啊，我会留一点点时间给大家待会儿讨论啊。来，第6句来，这里呢稍微如果你的学生问这个，你有没有解释？Misore guawa aku tujuh sas， 这个你不能只有念给他听啊。如果到了国高中的时候，他会问你老师，什么 guawa 啊，然后那个 aku 做什么用呢？主那怎么用？那你这里看懂吗？主词在哪里？娃娃娃娃，那个 sok 呢？是阿姑吗？主杀好，那阿姑呢？干什么用的？形容娃娃。阿姑等于是 no ma gu， 正读法叫 no ma gu 啊。那我们简读法叫阿姑啊，娃娃阿姑，我们说话可以娃娃阿姑。实际上是娃娃 no ma gu， 可以讲是正读法啊。好，所以呢，阿gu是修饰哪一个字？它修饰哪一个字？娃娃。对，娃娃阿gu就可以变成片语，对不对？就把它当一个字来看待，因为阿gu就是在娃娃里面啊，那包含在娃娃里面。所以呢，主词是娃娃阿gu，那个受词宾语呢就是主 sas。因为前面有，所以呢，
这个是属于 V 加 S 加 O，OK。好，我们看到第7题来，请老师再念一次来 ，Romakat。Maka OK， 这是什么结构 V 加 S， 真的吗？真的。真的啊，好棒哦，很肯定。你就是要这样肯定，你说你能看懂了以后，你就有一个有把握，有掌握了以后呢，你就说是就是不是就是。如果说你也不太知道说，我这样子问你说，哎，好像不是哦，又换了以后，就表示我们还没有到那个真正了解。你现在表示你很清楚啊，那是哪位老师哈？那表示说你已经很肯定说你已经找对你的那个谓语跟主词。好，谓语在哪里？ Lumakat， 主语呢？主语在哪里？ Jimarang， OK， Jimarang， 就这样而已。那中间的是干什么？这里地点是做什么？地点、地方。地方副词，对不对？有没有地方副词？无所谓啊。你把它拿掉看看 ，Romakat Jimarang 马上走路啊，他在哪里走路随便他。所以呢，地方副词好，我把马上放在 Romakat 的后面，你念念看，请。Romakat Jimarang 是不是也是可以，对不对？对。所以那个主词可以拿到后面。好，现在这里稍微给你们一个，对，因为你们很清楚了，所以我可以多一点东西给你。这里面谓语是他嘛，然后呢，马上是主词嘛。那记得哈，多语的东西就是说，这边细数啊 ，Romakat Jimarang ilawas nuriar 这个呢，副词记得哈，记一下好吗？副词通常都是修饰谓语的，知道吗？副词都是修饰谓语的，时间副词、地方副词都是属于谓语的部分。所以呢，这样一切割之后呢，既然它是副词，是修饰 Romakat， 是在海边走路嘛，所以这样一切割之后呢，是不是变成两边 ？Jimarang 是谓语，对不对？那主语是主语，对不对？那个 Romakat 这个字叫什么？谓语，对不对？但是呢，既然分了两边以后，那我现在谓语之外呢 ，Romakat ilawas nuriar 到这里，全部呢有一个名词叫什么？本来是谓语啊，一个字对 ，Romakat ilawas nuriar 到这里 ，Jimarang 是主语，然后这个Jimarang 之前的这个全部呢，我们叫什么？术语。我们叫部，好吗？部，对了，部就是细数的部分哈。在你看你看那个数的时候，你就会看到数部就是细数部分，就是全部都是它啊，知道吗？数部，如果那个马上后面呢，如果还有东西，主词后面还有东西呢，就不是主语了，我们变成主部啊。那我主部给你看一下，像刚才有一个对，刚才有一个好，看到这里，现在利用机会呢，哪里去了？好，你看看第4个好吗？第4个在那边 ，Mailo Jipanai 是不是跟这是 Jipanai 对不对？杜妈妈是不是到这里？杜妈妈这个是sok 啊，这里有没有一个主部？看看有没有这里这个没有主部哈，那这个没找到，因为它是sok，然后是修饰语没关系，下一次碰到再说哈。所以呢。我说 Romakat ilawas nuriar 到这里，我们叫的只有 Romakat 是谓语，
后面有修饰语的时候呢，都是修饰它，所以这个一整串的字呢，我们叫做叙述部分啊，一个主词部分，一个是叙述的部分，这样分成两边。然后如果是只有一个字呢 ，romaga jimarang， 那就变成谓语跟主部谓语跟主语吧，主语对对不对？如果呢那个谓语也有一串的修饰语，那个主词也有一串修饰语，就翻成两边的时候呢，那整个左边的整个叫做叙述部分，后面叫做主词部分，简化的述部跟主部啊，就是这样啊。好，这个是额外帮你们做说明哈。再看第8题来试试看，请。Masa kutisal iwali。这是哪一个句型 S 加V 加 S？V 加 S，O 在哪里？没有。好棒哦！那伊瓦利是什么？地方副词。OK， 我们的方位副词，对不对？它是方位嘛，它也不一定是地方。伊瓦利是在东边，对不对？太阳从东边出来啊，就是这个是叫做方位副词，就是也跟地方副词是一样，方位副词、时间副词都是表示这个都是当副词来使用啊。好，很好，记到了。你可以把记到放到后面试试看，来试试看，把主词调到最后面去。你就活用你们第1节课上的东西，是不是可以这样用啊？Iwali masada kuchida。Iwali masada kuchida。也是可以，那个是一个强调句啊，强势句啊。Masada kuchida Iwali 是太阳从西边出来。Iwali masada kuchida， 那个有上次有讲过 Iwali kuchida masada， 所以变成整个叙述的部分都变成强势句了。Iwali masada kuchida 了，那就变成强势句了啊。好，很好。活用了哈，来第9个来，Ma urun kaku inaan。好，这是哪一个句型 ？VS O 在哪里？有 to 吗？没有。inaan。好。这里是多出了一个你们下次会上到的东西，记得哈。因为容易是时间副词。吉纳案是这个一跟吉巴那样的意思是一样的。一这个叫做受格标记，刚才我们讲过，受格标记是在人名跟什么那个人称代名词的受格，我们就一达关案。吉巴那样有没有？这个一就是受格，这个跟有点不一样了，这个都是都啊，这里面是一这个我下次再讲，因为我怕今天讲这个一，如果现在讲的话你们会乱，所以我等到下一次上课的时候再跟你讲。我想开个玩笑给你听哈，如果我们是兄妹哈。鸡跟姑，好吧？比如说鸡伊娜跟姑伊娜，你能不能分辨？现在不是课本，不是这个哈，你就听我声音讲，就是说，常常很多人你分不清楚姑跟鸡的，比如说鸡伊娜跟姑伊娜怎么分？你会分吗？姑没有特定，鸡有特定。特定哪里？你看哈，我现在举个例子，比如说我们家里我们是兄弟姐妹，突然我回来的时候，妈妈去哪里？
如果你是妹妹，我是哥哥好了，哎，我会怎么问你？哎，妈妈去哪里？阿美怎么说？ Cina kah? Di mana Cina? 你说达拉抓，你看那个用这个达拉抓去哪里呢？ 达拉抓 Cina， 达拉抓Cina，那表示我们是兄妹，知道意思吗？基就是特定的那个母亲，不会有第二个人呢、只有这个妈妈。达拉抓Cina，还有谁？就是我们的爸爸，就是我们的妈妈。那爸爸去哪里？怎么说？达拉抓妈妈，对不对？好，这个Cina达拉抓就是谓语，Cina就是主语。好，现在呢，我可不可以这样问你？我们如果是兄弟兄妹，我一回来从学校回来，达拉抓古伊呢，可以吗？你是主格啊。不行，不行。我问你为什么不行啊？是不是我们的语法不通啊？达拉抓妈妈可以吗？不行，不行。有没有发觉到它不里面有是不是好像我们的感觉不对，对不对？那是要问别人的爸爸妈妈。好，换称啊，只有自己的父母亲那个哥哥姐姐，还有自己的特定的那个人啊，我们才可以用基那个名词，自己的亲人。好，我们现在两个人呢，我们是兄妹，可是我们两个人看电视呢，看到我们看电视的时候呢，突然间本来好好的，爸妈带孩子去玩，到公园去玩，突然间孩子哭了，看不到妈妈了。哎，我可以问你是，哎，达拉这都归哪？我念的对吗？哎，达拉这都，比如说我们在看电视，我说，哎，那孩子在哭呢，都忙伊斯库拉娃娃，达拉这都归哪？通不通？还是说，都忙伊斯库拉娃娃，达拉这都几哪？哪一个是通？你听不懂我的意思？古音呢？对啊，因为他不是我们的妈妈嘛，是别人的妈妈嘛，那个孩子的妈妈，对不对？不是我们的，我们自己亲人的父母亲，我们才可以用几娜、几妈妈、几嘎嘎这样子啊。所以呢，因为我们两个人在看电视啊，所以这个孩子那个你看那孩子怎么哭了？哎，那到底那个母亲到哪里去了？那个母亲是我们的母亲吗？还是别人的母亲？是别人的啊。所以这个时候呢，哎呦，当夜查古拉娃娃做一做爱都古伊娜，不是几伊娜。只有自己的亲人才会用几音呐，所以打了这几音呐，就是表示你我的妈妈就是那么一个啊。所以呢，这个部分后面再讲，所以没听懂没关系，下次再有啊。我们先回到我们的画面来哈。好，鸡这个时候呢是特定的名称，所以还是要用一及一呢按是。就表示你跟我想念妈妈啦，这样子的哈，就是我们兄弟在说话，就是要用几音的按，不能说读音呐，不可以啊。所以受格不能用读音呐，是用一几音的按，因为我们自己的人哈才用这个字啊。这个是突然跳出一个东西来，是预告你下一次再讲啊。最后一句来。达拉，再念一遍，请。达拉比古拉杜米阿。好，达拉比苏拉丹卡古多罗米阿米阿。这什么句型？Bagaimana ya tulisirku nih? V 加 S。对了哈，时间。好棒了，你们现在已经越来越了解我的明白哈，哎，很好，因为后面都你要看看是不是时间，那个如果是时间哈，你应该分得清楚嘛，白天、晚上、昨天、明天、后天，1个月、2个月、年、月、日，但这时间名词，
所以度这个字后面加时间一定是时间副词，它不是元素，所以真正的元素只有达拉比苏达三嘎勾，就这样而已啊。哆来咪咪就是我每天都上学 ，OK， 好，看到这里我就觉得说你们已经慢慢进入状况了，就是说如果一个句子一看，你一定要先找谓语在哪里，主语在哪里，然后呢后面有没有受词，你要看那个动词是不是及物动词啊，及物一定会有受词，不及物它不会有受词啊，就这么简单哈。然后我们先看后面的练习，来，请大家来练习造个句子看看哈，我随便点个名好了哈。来，这里有4个句子，第一个字米扎六有，然后说如果你想要造句，你就可以待会儿呢就在那个什么这个讯息栏那边把你的句子写上去哈。你看，先认养也早一点，第一个字是米扎六是借。第二个是 Romadio 是唱歌，第3个是米当当煮东西啊，煮饭啊等等。米当夫过好就是捕鱼好。那我刚刚后面是，我们就将这个练习，现在已经是50分了啊，还有10分钟，所以我就开放给大家，利用这个时间赶快呢把你的答案我们就让你自己有一个练习的机会。如果你4句都写也没关系啊，反正我就是让我看一下大家的那个什么造句的能力好不好啊 ？OK， 我们就这么4个句子啊，请你们看看哪一个写的最快啊？就是我们来这个一起分享啊。哦，梁老师的是。米扎六嘎过多哎呀，哇，鸟可以接吗？也是可以，但是我可以跟大家说，句子正确，逻辑好像有没有这个习惯？我们的逻辑就是说，在生活上是不是合乎我们的生活习惯那个逻辑啊？比如说1加1等于8。结构没有问题，句法没有问题，可是逻辑有问题。那有1加1等于8的了，对不对？或是1加1等于3。所以我的意思说，逻辑就是说，在我们生活上里面这样说是可以用的。我就是说，这是在我们生活里面是有这样的一个。所以米扎六嘎过多哎呀。是那个句法是正确，可是我好像没有听过去借机的了哈。好，这个呢句子对，可是逻辑可以稍微更改一下。老师那个可以修改啊。米扎六嘎过多爸爸猪跟阿yam啊，这个米扎六嘎过多阿yam也对，为什么那个阿yam是母鸡啊？他借以前哈。以前那个古时候的人很穷，就借那个母猪母鸡哈，养大以后有了小鸡，再还给他，大了以后再还他，还给主人。如果是有这样的一个叙述的话，我就觉得是 OK 了啊。但是如果这么那只有短句的时候呢，除了我以外，可能也有人会觉得说，还有可以借的鸡嘛？哪里可以借？我也想借一只鸡呢。好了，那我们就把它当参考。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利用这个是给我一个机会，就是说，我们写句子的时候呢，一定要有个合乎逻辑的句型。我们这个叫做完整句。我们所谓的完整句是，不但句子要通。生活是要怎么样？在生活上是可以用得到的，而不能误导别人说1加1等于3呢，这样这也不对的啊。所以这个也很好了，这给我们有一个思考的空间哈。好嘞，因为王曲老师的是米扎六嘎过多出他啊，这个很标准哈，很好。这个马老师写。
啊，这马老师写的。啊，好哟，是哦，马老师有厉害呢，你现在哈，大家拼音都很正确啊。哎，原来是马老师，你已经是这个，不多久你要当主语老师了哈。不可能，太可怕了。先当你的孙娜的老师了，然后再当这个学习班的老师哈。impossible。好，Misalnya kaku to impeach 可以哈，很好，这个Renee 徐哈，还有连美哈，连美老师有来啊。Mi当当古音啊都否定，应该是基因呐才对，不是古音呐，要基因呐。基因呐，这个时候呢，可以过也可以基，为什么呢？是这样。如果你看电视说，哎呦，咪当当归那都否定哎，哇，他们很幸福呢，也可以啊。你把那个音那是别人的时候呢，我的刚才为什么用基因？我回来的时候问的是我的兄弟姐妹，啊，这基因呢，嘿，你这个是不，这个两个都可以通啊，这个很好啊。是用别人的妈妈。这个是变成别人的妈妈在主义了啊。对，谢谢老师。OK， 可以，这个是可以接受的，很好啊。好，还有丽华老师的是米扎六嘎古多比拉几嘎嘎安，可以哈。那这里是用口语化的，加一个一的话是那个书面化的啊，一几嘎嘎安啊。那我们教学生的时候，这个叫做简读法了哈。简读法跟正读法，如果加一个一啊，就回到那个正读法去了啊。但是不能算错误，这个也算是解释，因为我们在说话的时候都是这么说哈，所以OK 可以接纳啊。但我还是要说一下那个比萨这个字，比萨哈，比萨，我认为还是要有一个舌音在后面的。再看下面一位那个 Sra 老师的哈，米扎利奥多萨比当当尼拉嘎古伊纳奇拉啊。昨天我向他借煮饭的器具，是不是？米扎六多，他去嘎过放到后面，米扎六多沙比当当尼拉啊，嘎过伊那家可以了哈。我昨天借他的那个什么煮东西的器具啊，是 OK， 这个也是正确的答案了。但是这个句子没有句点，要给它句点哈。一个完整的句子后面的句点，认真考试的时候会有分数的哟啊。这个分数那个句点没有写，我们就可能会扣分数的啊。好，再看下一个是梁老师的是misalnya tu ayam kakoi Jito Mayan， 这边也要有句点哈，修改是可以。misalnya你们是北阿美的吗？北阿美才没有那个的 ayam 的话是要有一撇那个什么会咽软骨舌音呢，我们叫咽头舌音 ayam。好，谢谢。ayam 跟 ayam 哈，对。misalnya tu ayam kako Jito Mayan 啊，后面还有句点啊。好，句子正确，可是那个标还有那个什么，你是用简读法要正读法。我是比较建议大家开始学习的时候，或是当教书者哈，你要用正读法会可能比较好。你将来已经很熟悉以后，你快速沟通的时候，你用简读都不会有问题，那个绝对不会有人说你错误啊，这个也没有错。但是我比较建议就是说，教小朋友的时候还是要用正读的啊。好，那这个地方是正确了，那个 I am 加一撇，然后后面有个句点啊。OK， 这个也是 OK 是正确的。我们再看琪琪呢，琪琪陈哈，陈琪琪哈。看看米扎六多雷哥诺马哥没主词，加一个主词可以吗？谁借？米扎六多雷哥诺马哥借我的衣服，谁借我的衣服？米扎六几吗？
米扎六吉巴奈多雷克诺马戈，还是米扎六吉利辛啊，或是米扎六多雷克诺马戈吉巴奈？那这个七级成的啊，这边加一个主词，没有主啊什么主语，有谓语啊，整个都是谓语啊，没有主语，所以你加一个主语看看啊，会更好啊。好，我再看剩下几位哈，陈忠光老师的是米扎六嘎啊，嘎过要连起来哈，嘎过都西马里啊，西马热。西马了是不是？是不是要借油啊？西马还西马啊 ，SIMA 后面是有一个 L 哈。哦 L。西马了，西马了啊，了的音哈啊，对，米扎六嘎过都西马了。阿美族过去都是不但西马要借呢，还要借盐巴呢，没有盐巴还要到隔壁去借呢。但你这个句子还是要有那个句点哈，那个要有那个。要给它加句点，这个句子就正确了啊！我们 hello， 哇，那句哇，好厉害哦，4个都写啊，太棒了！然后看看你的句子，第一个是米沙六嘎过多 in b 去说，正确答案哈。第二个 Romadio e 教改起 ina 阿哥，正确答案。第三个米当当多沙登以沙沙呀，几码没有主词。啊，只有这个是没有，米当当几嘛，多沙登一个怎样？你要给他你要给他加一个嘎固哈，米当当嘎固多沙登一个菜。我昨天晚上加什么煮那个这个野菜啊，米达夫过几妈妈一列标准啊，只有第3句要加个主词，其他都是正确的。OK。好，阿赖。啊，你这个后面时间好，这个我们把弄完我们就下课了哈。米扎六嘎过多巴里线，这是秀珍的标准答案。Serat的好一，马巴桑过马多阿塞一地好，马巴桑过马多阿塞一地好，你是回答谁的？米扎六嘎过多巴里，马巴桑这个句子是一地呀后啊，以后我们有机会我们可以讲，记得哈。那个后要把它分开来啊？为什么呢？它不是后缀，后缀给没好？你看看后缀，你们知道后缀是哪几个吗？比如说你们最常用的 n 对不对？有 I 对不对？out 对不对？比如说 sorry done、sorry did、sorry到、sorry died 都 I 呢，都是母音开头。这个后开始呢，它不是母音开头的。所以它不是，它叫后置词。所以呢，后置词跟那个后缀是不一样的。后缀是一定要接在后缀一定要放在一个词的后面啊，一定要连起来，不可以分开。但是后置词呢，它不是母音开头的字，它是放在这个字的后面的啊。还有那个前置词，下次再跟你们讲，因为慢慢讲，因为这个讲不完啊。因为赶快把那个，所以呢，这个后把它分开来，然后呢，马巴巴桑过马多阿塞一地呀后啊，这正确，把它分开来就是正确答案啊。以前马多阿塞呢，我们的耆老他们都是互相的协助，互相帮忙啊，很好的句子，很好啊。米利巴奈是米当当去过了都卖大家好恐怖哦！我不敢煮那个毒麦呢。那个毒麦是熊哈，如果那个熊很大只的话，我怎么煮了哈？刚好句子没有问题，句子是正确的，但是那个毒麦呢，